争取超级星，最佳总分是。83、84、84分。谢谢老师，好，子宏老师，请来为我们讲评一下。唱歌的情绪呢，我觉得可以在那个起承转合可以再多一点，现在听起来会比较平一点，就会觉得你很舒服的，很顺的把一首歌唱完而已。好，所以你可以再加强这个部分，就整个歌的情绪怎么样起承转合，如果可以做到这个，会一定会更好。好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好，那请在那边哈陪一下志远哥哥好吗？谢谢。好的，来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的，金曲超级星下一棒，这个好朋友也是我个人的好朋友，好久不见，金志娟。哦，瘦了瘦了，整个人瘦了一号。哎，还是有肉，有不是吧？因为一直感觉他脸小，就会觉得说他好像很瘦。其实是啊，我自己看镜子，我都不觉得我有胖啊。啊，也对，因为你的旁边都没有人跟你比。是，谁是你的好朋友？我想以年纪来看，只有陈子鸿啊。不能以年纪来看啊，是是，但是也可以，就是以合作的年纪来看。我们曾经合作了5年之久，是是，嗯，这位朋友叫做徐哲伟，哲伟，学姐好，哎呦，王姐好，老师好，我们曾经在电台合作了。好像我也要讲一句，我会得金钟奖是因为你的关系。没有，王姐在我心目中，对，一起主持节目，主持节目，然后一起唱歌，是是是是，所以呢，要唱的歌叫做是。大雨，大雨，大雨。好的，欢迎两位。徐哲伟和我娃金志娟一起合作主持5年的广播节目，还获得了广播金钟奖的殊荣。哲伟一直非常喜欢我娃姐的歌声，所以不断恳请我娃姐来合唱，但却又担心我娃姐坚强的歌唱实力会盖过自己的光芒。哲伟今天是否能够克服压力，创下佳绩呢？大雨就要开始不停的下。我的心已经完全的没有主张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啊，大雨就要开始不停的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失去方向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大雨就要开始是不停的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没有主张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大雨就要开始不停的下，我的心已经完全的失去方向，带我到没有爱情的地方。现场的陪审团给你49个灯。今天好，来听看看呢，马上看看哲伟今天的总分是40、60、80、86、87、87分。哦耶！错不错，两个人唱得好甜哦，就像我们左安安老师一样。老师请讲评。这是今天虽然哲伟的那个 key 是比较低，可是因为这样子你的鼻腔共鸣就少了一点，而且我觉得像娃娃姐一进来之后，你就整个被带入她的那个感情里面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们默契非常好。谢谢老师，恭喜啦，那还是要陪坐一下啦。 好，谢谢金梅姐，谢谢，谢谢娃娃，谢谢，金曲超级星的